你看，他每天都在我眼皮底下，我依然不知道他从什么时候开始就悄悄长大了。又塞了比了白玩阿伯又又又又嗨翻哦又会搜啦这比了比了白只为了弄饭哎呦我的妈妈儿子夸我了是吗儿子怎么说的他说我说他长得帅但是上课要认真听课你脸皮可真厚啊都不要比你厚呢怎么又扯上我了你天天擦粉我又没有擦粉我也不擦粉哎呦我的妈最近没休息好头发掉得厉害妈妈你掉的不是头发、不是头发是什么这是智慧燃烧的灰烬哎呦我的妈你是嘴巴对了明天开始早点起来每次大家都起来了你还在睡觉嘿晚上6点钟就睡觉了、哎、我10点钟睡觉能理吗妹妹别动妈妈的戒指这可是爸爸送给妈妈结婚4周年的礼物配上这刚做的指甲好看吗好看是好看但是有点不想的预感什么预感爸要为你新做的指甲洗一个月的碗了哎呦我的妈那你给妹妹买一个玩具呗那么多玩具还买没钱买玩具的时候就没钱买衣服的时候怎么就有钱呢这样哎呦我的妈妈妈以后放学能不能不要来接我我自己回家、为什么你天天来接我我的零花钱怎么花呀哎宝贝儿子你身上还有多少零花钱啊50来给妈妈、妈妈帮你花口口声声哎呦原来才没有零花钱哼我不给你玩了我也不给你玩哎呦妈站在你眼前你昨天晚上睡得好不好啊我昨天晚上睡着了还懒得好不好哎呦妈妈我还想多抓一下妈妈用力一点我就这么点力气你还不知道啊那你揍我的时候下手咋这么重呢哎呦我的妈狗狗妈妈哎呦我的妈万科去泰国fish yes panda yes chicken yes rabbit pig yes very good what color is this color red妈妈我也来问问你好呀你问2、4、6、7、8前面是什么我想想啊一难怪爸爸说你想这么简单的问题都不知道那是什么是门前大桥下游过运城呀快来快来数一数2、4、6、7、8我还以为你说的是儿歌啊你就知道花钱上次买了这次又买爸零花钱都被你花对吗我买的都是有用的东西你可拉倒吧你去年买的灭火器到现在还没用过呢你要拉磨啊什么拉磨你不拉磨你拉个鱼脸干嘛就是还不是因为你看看之前都是考第一名这是怎么考的这么差是不是每个妈妈都希望自己孩子考第一呀、那肯定的如果我总是考第一那他们妈妈怎么办呢不过有一点可以想想像你这成绩啊就知道你考试没有作弊不是没有作弊是作弊没有成功哎呦我的妈我打电话问问你老师你买了一个新手机这是我把旧手机卖了换的这手机只花了2000多你们的话不可全信对了明天我们去山上摘野果吧我也想去你就别去了待着你多累呀、拖我后腿你又不是狗还有前腿后腿哎呦我的妈把裤子可磨破了你少吃点零食少买点文具让我买几件裤子行吗你这么多裙子就不能少买点去买几条裤子穿吧你是上天派过来收拾我的吗我20多年风调雨顺怎么遇见你就一跟头栽在你身上了
本来还怪我呢，我只是实话实说。你咋这么能说呢？吃的都堵不上你的嘴。我考考你啊，这坚果是在树上摘的还是在地里挖的？这不是你刚刚从网上买回来的吗？这么值的，你看这边还有。我知道啊，那是明天给你过生日准备的礼物。知道你还问我。哦，对了，妈妈，你明天去我同学家不要化妆哈。为什么呀？我跟同学在比赛，看谁妈妈长得更丑。哎呦我的妈！你让有奖品。比赛？你可不要瞎胡闹哈。以后就可以得两个妈妈糖呢，到时候我分你一个哈。啊！放心吧，我肯定会赢的。你哪来的自信啊？要是输了呢？只要你不化妆，你觉得我会输吗？哎呦我的妈！妈妈，我昨天晚上做了一个好梦，我说会成真吗？当然会了，来跟妈妈分享一下，你做了什么好梦啊？我梦见你给我买了好多玩具。要不我带你去游乐园玩玩吧，玩具就不买了。不要，过了这个村可就没这个店了哈。放心吧，现在都是连锁店了。你别笑。怎么样，我没逗你吧？你逗我还小吗？总之是不能买啊，家里的玩具都装不下了。那你的衣服也一大堆，为什么还要买衣服呢？哎呦我的妈！是不会很单纯，单纯。妈，今天我说我有什么兴趣啊？怎么着？比如弹钢琴啊，打架子鼓啊。哎呦，这些你还真没学过呀？那你怎么回答？我推弹鼓打得特别厉害。你真是丢脸丢到家了。我一直这么小，丢得到人吗？哎呦我的妈！你吃粑粑吗？乱说！我要吃这个螺蛳粉，给你注意吗？不要。妈妈，你的口味可特别呀！这个真的很好吃，真香！哎呀，你帮我拍个照片给你爸爸看看，不要拍到我的脸哈。啊？你知道怎么拍吗？知道，就是拍一个不要脸的呗。哎呦我的妈！我是说，没有女孩子喜欢你。那你是怎么喜欢爸爸的？你爸爸妈妈这次向我求婚，我感动了。哦，你干嘛？哎呀，你们知道这是什么吗？是我的头吗？我要买个你爸爸的发老板。啥呀？老师表扬我呢。老师表扬你什么了？他说所有罚站同学我站得最前。为什么？哎呦我的妈！兵来将挡，水来土掩。我问你啊，谁怕什么？我怕排水道啊。你如果在学校这样学习的话，老师估计都不想教你了。不会呀，老师特别喜欢我。你怎么知道老师特别喜欢你？老师说我还这样坏，我明年还是读小班。哎呦我的妈！妈妈，我快给奶奶买，听我的。好，过两天快递小哥就送过来了。妈妈，快递这么重，鸽子飞得动吗？你听谁说鸽子会送快递的？不是你说的吗？叫快递小哥送过来的呀。哎呦我的妈！